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要来讲这个鹅啊甲蛤蟆，因为顶一回开面风台，搁煞落大雨，严重影响到产量，这个物件少，继续就起。即摆这个鹅啊无带壳的，一袋斤爱180块，啊那蛤蟆一袋斤爱130块。马上这个中秋节就要到咯，讲会搁较贵哦，恐惊会搁起1成到2成左右。火转到上尾，耐是嘛等。来，哇！鼎挂掀开，随鼻落香味，南盐落去烘的蚵仔，保留大海甘甜的原味，啊那直接用煎的呢。配合粉浆加青菜，在地传统的手指蚵仔煎，冇真侪人介意。这个巴甜的蚵仔，更加是中秋烘肉袂当欠的食材之一。是讲进前有开辟风台一个数，毋那蚵仔的产量减差不多3成至5成，当时嘛影响伊的成长无啥会大。这蚵仔看起来拢加正细粒。风台量较少，就叫风台台位海地落，海地水地落。哦，减诚济人，迄位一块早拢算足济。今年的鹅鸭量本来就比较少了，因为天气很炎热。越到中秋节的话，可能会涨到1成左右。目前蚵仔伫市场行情，带壳的每袋斤60块，无带壳的每袋斤180块。中秋进前，佫会继续起另外。四颗蛤蟆炖甲干仔山，永是互救苦连天。雨水下得太多，淡化太严重，所以都会造成一些暴毙的死亡，死亡率应该都超过5-6成以上。目前蛤蟆伫市场介绍一斤差不多是130至150块，未来这个月有可能会继续起。到最后贵的话，贵点应该也没什么关系啊。如果太贵的话，可能就少买一点。中秋烘肉算盘大好花碟，还佫考虑到食材甲介绍，安尼规家伙仔团圆烘肉伤贵才无负担。你好，我是宋彦明。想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紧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